欢迎收听卢月刚著《赵子阳传》，一位失败改革家的一生。中卷第三部，赵主岳，动荡不安，1964至1975。第十章，乱象。第一节，周新经验流产。1960年，在国家党政管理体制上，毛有一个大举动，就是恢复东北、华北、西北、中南、华东、西南六大区旧制。原因何在？其中一条或是三面红旗以来，毛对刘少奇、周恩来、陈云、薄一波以降技术官僚不满、不信任，启动封疆大吏制约京城的刘、周、陈官僚体系。1954年，毛裁撤各大区，是为了向中央集权，反对分散主义，警惕地方主义。如果以此类推，恢复大区制应该是下放权力，向地方分权。不管毛和正史公开讲的理由是什么，此举看似中央向地方分权，实则集权，向毛个人集权。中南局管辖粤、桂、湘、豫、鄂五省，陶铸任中南局第一书记兼广东省委第一书记兼广州军区第一政委，王任仲任第二书记兼湖北省委第一书记，赵子阳任广东省委第二书记兼广东省军区政委，省长陈毓兼中南局第三书记，党内排名赵是二把手，广东依然是陶赵格局。跟以往的差别是，陶管的面更宽，广东党政事务事实上交给了赵。中共党史和中国当代史研究基成定论，1958年至1962年五年大饥荒和1966年至1976年文化大革命是人类历史上的两场大浩劫。民间记忆的大饥荒概括那个年代九个字，叫做饿死人、低标准、刮菜袋。粮食实行维持生命的最低标准留存供应，不够吃便吃瓜吃野菜代替。灾难还没有结束，日子还要接着过。过日子的重担在赵肩上，首先要让大家清楚过的是什么日子，还有什么家底儿。对此，上下还像大跃进早期那样顶牛隔绝，没有起码的共识，日子很难过下去。赵的方法是抓县委书记。1960年10月22日至24日，赵主持了八个县委第一书记的座谈会，评估三面红旗带来的损失。八个县分别是潮安、新会、中山、花县、两阳、清远、新兴、陆丰，代表着广东农业发展好坏、快慢、升降不同类型的地区。会议主旨是摆情况、找原因、揭盖子。中共官僚体制，县一级是国家政权最低层级的敏感综合体，最宏观的问题、最基层的问题都会在县一级显示。八县的基本情况是1958年比1957年增产9.6%，1959年比1958年减产8.7%，1960年预计比1959年增产7%。根据八县的统计，三面红旗两年时间造成的大破坏和困难是：一、耕地面积逐年减少，且主要是减少了水田。八个县由1956年到1960年开荒等增加耕地46万亩。但是水利、工业、交通、丢荒等减少了耕地112.7万亩，增减对比仍然减少了66.7万亩，占全部耕地面积的7.7%，水田共减少了73.8万亩，占水田面积的13.5%，比例更大。如果按照农业人口平均，1956年每人占耕地1.91亩，1961年每人占耕地1.7亿亩，四年中每人占耕地数共减少了0.2亩，即减少了10.5%。二、粮食播种面积也逐年减少，由1956年到1960年，粮食播种面积一共减少了167.8万亩，占10.3%，其中主粮水稻的播种面积减少了13.9%，1960年比1959年增加，但是未达到1956年的水平。三、几年来粮食生产单产增加的幅度较大，总产量增加不多。
以单产说，四年中共增产 16.9%， 但由于粮食播种面积的缩小，加上两年严重自然灾害的影响，粮食总产只增加了 1.9%。 四，由于增产幅度较慢，就远远赶不上国家工业化和经济建设的发展要求。国家征购任务1956年至1960年增加了 19.7%， 其中1957年比1956年减少了 3.8%， 外调任务增加了 35%， 其中1957年比1956年减少了 3.7%。 五，由于总产增长不多，而征购外调任务增长较快，因之出现了口粮减少的趋势。八县每人平均每年口粮消费水平，1956年原粮522.7斤，1957年478.5斤，1958年471.5斤，1959年383.9斤，1960年预计是387.8斤，四年中共减少了 25.8%。 广东全省三四年来粮食和其他作物的用地减少了约600万亩，猪减少了近一半，肥原随之大减，耕牛减少了1/4左右，农居特别是农船损失也很大。由于粮食耕地的绝对减少，粮食持续减产，征购粮、外调粮的大幅增加，广东一直没有摆脱春荒、饥饿的折磨。其中1961年春天，也就是毛在广州主持农业60条草案制定时，广东全省缺粮人数曾高达681万人，约占全省人口的1/4，水肿、干瘦病患者曾经高达50万人。1962年七千人大会以后，春荒虽有缓解，但是缺粮人数仍有495万人。各地插花式的荒情仍很严重，据海南、湛江、佛山、汕头、韶关、肇庆等6个专区以及广州市的不完全统计，夏收前缺粮的人数仍有304万多人，缺口粮7000多万斤。据四月中旬不完全的统计，断粮的已有21万多人，逃荒外流的有3000多人。闹荒的地方因荒情持久，已出现了一些严重情况。卖子女的已发现了40户，卖家具的事儿有3805宗，卖衣服的事儿有1762宗，卖房子的有53户，讨饭的有252人，因荒自杀的有4人。部分地区水肿、干瘦等病情也有发展。仅汕头、肇庆专区和广州市的统计，水肿和干瘦病人就有6万多人，比2月份增加了20.4%。饥民哀嚎，骂声震天，检讨诺诺。七千人大会会场内外的故事如此，查阅新华社内部参考有这样的印象：1958年到1962年三面红旗、5年大饥荒期间，广东的曝光率甚高。大致有3类消息：一是重大政治运动、党内路线斗争、表态类，比如庐山会议后的动态；二是报喜报忧；三是采取的纠左纠偏的做法措施。报道内容看，特别是反满场、合浦事件、罗定事件暴露出问题以后，陶照向上主要是报忧，技巧是用报喜来包装报忧，反而中南、西南、西北、华东等大灾荒重灾省不太露面，灾情不多，危机处理家丑外扬，完全不同的危机处理态度。报忧从地方与中央博弈的角度看，也可以看作是叫苦，叫苦有利于谈判，可以减负，可以获得毛和中央对广东应付危机政策的理解和支持，同时也可以影响毛和中央的决策。关键要让农民增加收入。1962年晚稻收获以后，陶铸到清远、从化、开平、范县、新会等县调查，发现农村普遍存在着丰收不增收、多劳不多得的情况。主要原因有两个：一是生产队负担重，即高征购和半脱产大队干部的供养；二是生产队生产成本高。生产成本高的原因，首先是两个市场、两种价格，一个是计划经济的市场和价格，农副产品的收购价格和工业品的供应价格，以及国家垄断经营的农业服务内容，如电动排灌站、拖拉机站的价格是国家规定的，基本是国家对生产队的某些不等价交换。
计划经济，国家通过垄断市场、垄断经营、强买强卖，对农民实行剪刀差剥夺。一个是自由市场买卖，双方自由议价，高征购计划供应的生产资料，如化肥等生产资料严重短缺，逼迫农民到自由市场购买，国家牌价与自由市场价格差距甚大。由于有一部分生产资料要从自由市场购买，使生产队的成本一般都比过去高1/3到2/2，有的高1倍，甚至1倍以上。比如潮安县西丰丰西公社陈桥大队第15生产队，今年农业用肥中的40%的化肥和90%的城镇的粪肥是在自由市场用高价买来的，仅此一项，即使成本猛升了32.7%。陶照既发现了工业品与农副产品价格剪刀差的秘密，也发现了两个市场两种价格双轨制运行的秘密，意图用降低农机耕种机电排灌价格的行政办法实现农民增收。增收增效是一个问题的两个方面，在计划经济生产方式和高征购制度不能动的前提下，降低成本提高效率只能够从生产管理着手着眼。于是不独安徽，全国范围内合作化时期和庐山会议前就实行过的责任制，即包产到户、包产到组，死灰复燃，进而风起云涌。有趣的是，这一时期中共高层是把包产到户与分田单干区分开的。七天人大会之后，关于是否实行包产到户，北京有关单位和研究部门对包产到户问题争论得很激烈。当时广东省委已经决定每个县以一个公社做试点，陶耀杨应斌把广东包产到户、包产到组责任制的试点情况写成正式文件带到北戴河去，陶先交给了刘少奇，刘表示同意送给了毛，毛没有表态。陶上会送给毛和刘的材料应该是广东很有名的清远县周新公社的周新经验。这个经验的完整表述是在生产队统一核算的基础上固定地段包工定产、对产负责、超产奖励的生产责任制，或者简称为产量责任制。周新是赵抓的一个试点，为什么是周新而不是别的什么地方，应有一个解释。周新曾经是省三面红旗人民公社化的典型，有说服力，有工作基础，所谓的根正苗红，说谁走资本主义道路也不会说周新走资本主义道路。周新经验的具体做法有六个方面：一、将土地逐步定产；二、按劳动力固定责任地段；三、工分定到田；四、全部农活由生产队统一安排，充分发挥生产队、作业组集体劳动和个人操作特长，使之各得其所；五、收获时由生产队过秤登记，统一晒谷，超产归己，只奖不罚；六、生产队的计划产量部分根据按劳分配原则由生产队统一分配。简言之，就是田间管理到户的产量责任制，活脱脱就是一个拐弯抹角的包产到户繁琐表达版。经验报告有一个重要内容没有写进去，即责任田是怎么确定的。为了公平，农民采取了好坏田抽签的办法，跟20多年后农村包产到户改革大多数农民获得承包土地的办法一模一样。中共建政以后，特别是庐山会议以后，政府对农民上级对下级是管卡压，下面应付上面，或者要想进去做点事情就是哄骗瞒，管卡压哄骗瞒，中共与地方、上级与下级的博弈，农民与政府形成了一套扭曲的政治文化关系。周新经验强调的是一种田间管理经验，以生产关系不变为前提，旨在提高生产效率和粮食产量。周新经验实际是龙胜报告的产物。龙胜报告认为包产到户跟分田单干不是一回事儿，包产到户依然坚持集体经济，只是一种生产责任制。这种说法还真的把毛给蒙住了。1962年北戴河会议初期有繁琐的信号，陶照跟进，时序大致显示出了一种逻辑关系。北戴河会议7月25日召开，6月10日以前王仁仲转告陶，
毛高度的赞赏陶主持的广西龙胜县的调查报告。7月19日，广东省委工作组显然是针对北戴河会议专门派出的，向省委提交了周新经验关于实行超产奖励的田间管理责任制试点工作中一些问题的意见。陶带上会进一步摸底。7月22日，毛批转龙胜报告。27日，省委向全省批转龙新经验，并且要求每个地区选一个县来试点，几乎可以说是在全省推广了包产到户、包产到组的生产责任制。周新经验报告实际上是写给毛一个人看的，把毛向右拽，操作过程是稳妥的，试着来的。为了防止毛过敏，报告中专门注明周新经验防止了包产到户和单干的倾向，毛有改弦易张的迹象。可资佐证的是，第一，会议前毛批转了龙胜报告；第二，会议期间赵和大笔杆子杨应兵应召去了北戴河推销广东的生产责任制；第三，会议上中南组召开了人民公社经营管理座谈会，赵代表广东主讲他蹲点的责任到人制是经营量力发展的高级形式；第四，实际上会议伊始，邓小平就宣布会议讨论几个专题的问题，给每个大区分一个问题，可召集其他大区参加一起研究，待中央起草文件，为八届十中全会做准备。有一个说法，北戴河会议开始以后，毛把陶和王任重找去，请他们两位待中央起草一个包产到户的决定，这个说法有误。党内高层对包产到户争议甚大，毛不赞成包产到户。中常委、国务院副总理、中央财经领导小组的组长陈云是包产到户的积极支持者。陈在征求了刘少奇、邓小平、林彪等的意见，并且取得共识以后，7月6日，陈云写信约谈毛。陈与毛谈了一个多小时，陈走后，毛气急败坏，说分田单干是瓦解农村经济、解散人民公社，是中国式修正主义走哪一条道路的问题。之后根据毛的意见，中共中央还下发了关于不要在报纸上宣传包产到户等问题的通知。对于毛，当下第一位的问题不是恢复和重振经济，而是三面红旗大失败、全国持续的大饥荒、国民经济受到重创等重大经济社会问题还没有得到解决，自己的权威地位受到了严重挑战。七千人大会除了林彪对批评反对三面红旗的意见是一边倒的，会后毛去了南方，刘少奇主持的著名的西楼会议，从宏观经济的角度清算三面红旗，制定切实有效的政策以扭转危局。西楼会议上，陈云发表了长篇讲话，刘少奇有很厉害的插话。刘说，中央工作会议即七千人大会对困难情况透底不够，有问题不愿意接，怕说漆黑一团，还他个本来面目，怕什么？说漆黑一团可以让人悲观，也可以激发人们向困难做斗争的勇气。主流话语权已经向技术官僚全面倾斜，出现了所谓大权旁落的危险。要夺回话语权，别无他途，重走庐山会议的套路，置天下苍生所不顾，展开残酷的党内斗争。北戴河会议因而转向了批右，产生了毛阶级斗争要年年讲、月月讲、天天讲，贻害无穷的治国纲领。这回邓子恢依然是靶子。不久，中共中央农村工作部被拆了庙，邓子恢降为国家纪委副主任。接下来的北京八届十中全会上，毛制造了利用小说反党奇冤，时任国务院副总理、中宣部部长的习仲勋等一大批高层领导人被打倒。北戴河会议新一轮定性为路线斗争的党内斗争，跟庐山会议把反省三面红旗的失败与反对社会主义共产主义挂钩一样，把包产到户与走社会主义还是走资本主义道路挂钩，又一次纠左开始，反右告终，祸国殃民的大门再一次洞开。广东无奈紧急调整政策，赵从北戴河打回电话来，叮嘱周新经验试点从每个地区一个县缩小为一个公社，全省推广缩减为了七个县试点，而且加了所谓的十统一、统一计划、篱笆、播种、插秧、收割、打场、晒谷、过秤、保管、分配的社会主义集体的大帽子。而且北戴河会议关于
联系产量责任制的辩论持续到了北京。赵从北京打电话回广东，说这次中央工作会议时间较长，要开一个多月，现在讨论责任制问题，什么主张都有，包产到户，单干反应强烈，对粮食产量责任制中南积极，湖南广西赞成，湖北后来也赞成，中南负责起草怎样处理单干借地问题，分段包工，联系产量除中南外各地都反对，安徽也反对，中南的意见和做法和中央意见有出入，结果可能是赞成的就搞，不赞成的就不搞。我们相信这是一条非走不可的道路，是今后经营管理的方向，因此现在的试点只准搞好，不准搞坏。联系产量责任制的邵琦同志是赞成的，评比奖励办法同样是可以增产，是对粮食产量负责的准备阶段。现在这个联系产量责任制是巩固集体和提高个人积极性的办法，要按照省委指示积极办好，为明年安排推广做好准备。这个电话传达出这样几个重大的讯息：一、关于联系产量责任制，中共高层意见不统一，发生了激烈的辩论；二、各大区中只有中南局坚持周新经验，处于孤立状态；三、中南局内部也不统一，湖北王任仲就比较勉强，即电话中所说的后来也赞成。王任仲文革被打倒，被毛关押了八年，解放出来后坚决反对联系产量责任制，照四川的包产到组和万里安徽的包产到户。虽然陶铸拉着王任仲去广西搞了龙胜报告，但是王骨子里并不赞成龙胜的责任制搞法，敷衍服从陶罢了。四、赵对于联系产量责任制包产到组态度坚决，认为是调动农民的生产积极性，解决广东粮食问题的不二法门。赵的想法和周新经验15年之后作为中国农村经济体制改革的重大措施，在四川这个中国人口最多的农业大省得以兑现。后来赵精心培育的周新经验换了个说法，叫做评比奖励的责任制，在广东继续推行，从此天下尽言包子。陶王找到了赵杨应斌来起草的责任制，八届十中全会的文件交给了毛，毛无下文。龙胜搞包产到户之队多数被扭过来，恢复经营分配统一，一部分队却转入了暗地里偷搞包产包工到户。毛盛赞的两个马克思主义一夜之间变成了修正主义、资本主义。欢迎继续收听第二节，不能动武